世界变得奇妙更难以言喻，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直到确定手的温度。难道这是命中的山海风尘？哦呀呀，老老又怕。我还没挂我。假舌头之加强版。咦！买了个假舌头当个舔狗。贾维斯，打开头盔。贾维斯，关闭头盔。真的，养只狗吧，不分品种，至少在你生病的时候，它不会离开你，更不会去伤害你。对。我下楼一趟，你把这排包子给我看好了，不许偷吃啊！我走了啊。别动。長き夜の涙歌ういそよ恋の确定其实还不确定，只是四目相对有心悸。有人干将，有人徒弟，我不手拿利器，带头走你，我行我素，保持我的风度。你在干什么？纳尼？强哥？巴吉拉！有人干将，有人徒弟，我不手拿利器，带头走你，我行我素，保持我的风度。你干嘛？Patience is 巴拉巴巴巴拉，布噜噜噜布噜，缓缓，你坏，one two，萨洛伊，我刘备。
绕圈，甜美，看得出她是公主，她不是妖怪美。爱吃甜甜的糖葫芦。踮起脚尖，提起裙边，让我的手轻轻搭在你的肩。五个饼，几条？45。你能快意潇洒，我只求与你共华发。男同志向女同志靠近一点儿，哎，男同志再向女同志靠近一点儿，女同志向男同志靠近一点儿，男同志把头抬起来。自摸。哎，糊了，两个。小狗乖乖，小狗乖乖，聪明活泼，有趣又可爱。小狗乖乖，小狗乖乖。闻你头发迷人的香气，这味道我一辈子不会忘。妈说的那句话，孩子人生其实不复杂。眼泪轻轻地擦，别管那多。
抢的狗，我想鞋垫子，这次花了9块9又抢了一个 Plus 版。你看我的个娘哎，真是大多了，这颜色可真粉呐，怪好看嘞，大小正好，还不占空间。陌生人给我糖，不要不要！陌生人带我走，不行不行！陌生人敲家门，不开不开！我们是聪明宝贝，不上当。钵钵鸡啊，钵钵鸡，1元1串的钵钵鸡。钵钵鸡，钵钵鸡，啊钵钵鸡，1元1串的钵钵鸡，钵钵鸡。我個兄弟朋友問我點四就，飲到我賴死，幾多講唔夠，冇玩我自鬥，見到眼溝溝。圈圈圆圆圈圈，甜甜黏黏甜甜的，哦耶来深深看你的脸，生气的不弱，埋怨的不弱的。我关羽，我刘备。别去放弃，才能靠近你，不再见你，才会把我记起。达拉崩吧般的 baby 不躲比鲁王，再说一次，达拉崩吧般的 baby 不躲比鲁王，是不是达拉崩吧般的 baby 不躲比鲁王？Patience is先輩ですね先輩じゃあ先輩ほら頑張れ頑張れ先輩してくださいじゃあ先輩ですね先輩じゃあ先輩ほら頑張れ頑張れ先輩頑張れ頑張れ先輩
vou acabar contigo. Oi.新蛇太漂亮了，哎呦，难搞。新蛇啊！小朋友每天都要保持快乐，怎么快乐怎么玩，怎么高兴怎么办。哎呀，我的天哪！又大又多，他想采上满满的一篮子带回家去。小姑娘多好，在大熊家住下。这时候，小偷吃一块蜜饼，大熊刚伸出爪子。哎呀，我的天哪！开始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种小小的种子，开小小的花。烦恼进入了我的耳朵里，摇摇头，把烦恼摇出来。大家好，我叫没烦恼。就喝一口啊！哎，我把我的理想就卖了3两3，换来了灶台上的一日3餐。新鲜的豆馅儿，把它包成豆包，馅儿往里多放，这儿馅儿大皮儿薄，大红枣锃亮，这次弄了不少，红豆干浆果脆，全体得知若潮。孩子这次回来想吃。带狗子去动物园。
你浅浅的微笑就像我妹子家，我尝了你嘴角唇膏把味道。你是我的观音菩萨，我是你的刘德华。你是我的观音菩萨，我是你的刘德华。我的世界变得奇妙，跟那一片雨，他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直到确定手的温度。老夫子戴着假发，我不要三寸金莲胡花，想和你跳超人群的恰恰，想带你回家见妈妈。哈尼，你把爱放进我的心里，关上耳朵，我用心在听。西瓜、冬瓜哈密瓜，不爱我你是傻瓜。芒果、苹果、火龙果，我是你的开心果。一切美好只是昨日沉醉。